刚开场表演看到的Ozone，帅气、青春又有魅力，相信大家看出都有露了姨母笑。我不止姨母笑，我还有生母笑。人家Ozone是从选秀节目出来的，我是从月子中心请假出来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今晚为各位服务的主持人 Sandy 吴珊如。做节目要发想，要录制，要剪接，要播出，欢喜做，甘愿受。当妈妈，孕育、等待、疼痛、辛苦，欢喜做，甘愿怀，很享受，但是瘦不下来。啊，谢谢谢谢。有人节目一做做了11年，节目和主持人奖一共入围了13次，像综艺大热门。啊 ，Hito！ 哎，这真的不容易，因为有人他生4个小孩，只有一个可以主持金钟奖。其实就是等于除了那一个，其他都啊奥豆。有人暌违23年，再度入围了金钟奖，欢迎哈林哥。凡入围就必得奖，来势汹汹，超猛的纪录保持人，还有入行40年，会唱会跳又会演，首度入围的彩华姐，戏剧还有节目双入围的苗可丽，可丽姐，所以跟她挥啦，要求哦。为了可丽姐，明天还要再参加我们戏剧金钟，彩华姐答应要帮她代班明天的另外一份工作，情比金坚，有够感动。今年的实境节目其实也非常精彩，开店营业的啦，夜市摆摊的啦，带熊孩子的啦，骑车环岛的，上山下海，五花八门。最特别的是，实境节目主持人今年的入围人数已经正式破纪录，多达24位。这当中有棒球选手转战演艺圈首次入围的郭宏志，郭哥，他把球从美国大联盟投进金钟殿堂，五杠高哎啦！